放进去就叫救命了。嗯，韭菜是很新鲜的，对，所以吃到嘴里面是清脆的。哦，好烫啊！我这辈子第一次吃到哈喽，表皮要那种接近酥饼那种感觉。嗯，恋爱了，可不可以留个赖？一辈子赖给你。周日晚间八点，笑脸出发吧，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。